新北市树林区，旧称丰贵店，早年因大旱溪泛滥，种植树木以防止土地流失，故改称树林。网友常常将其与淡水的红树林混淆，但其实树林区位于新北市的西半部，边邻的行政区分别是芭比的恋爱城市新庄，有耶诞城的板桥，有看守所的土城，而树林则是以水鼻，树林则是有树林，有烤鸡腿，好。多名网友曾表示，树林是新北市存在感较低的行政区，事实真的是如此吗？今天就带你一起来听听看上班时间的树林区闲人怎么说吧。首先是树林车站前的贝贝，跟我们分享他的当年勇。以前真的刷了公斤啊，最少一包的阿门头，你知道？什么是阿门头啊？建房子那个啊，水泥呐。对了，水泥。水泥1公斤的水泥啊？什么1公斤？一包50公斤啦。以前我说我最重可以拿2包，后来没办法了，就是慢慢虚弱了。又兰溪什么？就兰溪叫什么？扁端啦。扁端什么意思啊？懒就是啊，对。啊，可是因为我不是懒。我不是兰溪跟扁端不一样哦，它是有分别哦。兰溪是什么意思？台湾人啊的兰溪就是，真的要解释这个，很奥妙。说真的，还不错的。对啊，所以兰溪是什么意思？扁端、兰溪。对，两种啊，就是懒得做，一个是想做，但没办法做吗？不是，不想做。对呀，你看你有差别，想看看。看来这差别可大了。我们遇到一位准备前往火车后站买肯德基的体大女学生。平时的吃东西都是往后站居多吗？没有，今天特别想吃后站的东西。为什么？就想吃肯德基。为什么今天特别想吃肯德基啊？你不觉得这个天气很适合吃肯德基吗？Hello， 现在是下雨天呢。那请问晴天要吃什么？晴天要吃鸡卤饭。那如果晴时多云呢？吃烤鸡腿。如果是那个空气中的悬浮粒子比较高的时候，要来树林玩。什么意思？为什么？没有，因为我们树林很干净啊，很多树。这是什么理论？树林理论。谬论。而他提到最近在看的书。那你刚刚说你喜欢看言情小说？对。哪一种类型的言情小说？4·1你知道吗？4·1还有皮特书。那是什么意思？什么东西？作者，你要多看书才可以。那你有没有什么就是印象深刻的段落？忘了。刚刚才说要那个吗？认真多读点，读进脑袋就好了。所以不用记下来，不用背起来，学以致用。请问你要怎么用？像我今天就可以去买我的肯德基。树林理论。接着，我们问起网络上对于树林的评论。他们就是不懂树林的好，我们这里物价很便宜呀，还有我们交通便利，这个火车站是非常方便，还有我们靠近板桥，你看我们很多公车，拜托，是树林人呐，我这里很道地的。你到底是树林人？你知道我是？真假的吗？我是前站的。我也是前站的。但我已经靠我已经是板桥。我是板桥区，抱歉。如果别人在路上问你是哪里人，你会回答？我新北板桥。抱歉，我出卖树林。真树林消费者，台中有位对亚哥，树林也有。对于树林，你是怎么想的？一个尴尬的地方，要发展不发展的，光是一个捷运，从小说要盖到我现在都已经结婚生小孩了，还没有一个样子出来，对吧？有网友在网络上说，就是树林就是有一整片树林，那是以前红地和名才有这个地号名的啊，对啊，叫他来这边看看啊，到底是哪里来的那个网友啊，对吧？你觉得树林如果要跟你推荐一个好吃的东西，你会推荐什么？有什么东西好吃的？树林有什么好吃的？
没什么好吃。但是我跟你讲一件事情，随便一个东西都比台北市的东西好吃。因为台北市就不知道好吃什么。台北哪里呀？哇，那个东西很好吃，都要排队干嘛？我带你去吃干嘛？去了他妈吃了就觉得这偌好吃啦。你唔捌食过好吃的物件哟，不然就在那边讲说卤肉饭偌好吃。但你唔捌食过好吃的卤肉饭哟？对啊，随随便便一个树林的一间店都可以干掉全部啊。对啊，只能说北部的东西确实比较贵，比较难吃。台北美食，南无阿弥陀佛。你今天在这里做什么？就出来逛街。你去哪里逛？刚刚那个秀泰。秀泰。那你们对树林秀泰有什么想法？其实就逛很多次就还好了。那你们真的是没事都会去树林秀泰？他会。现在比较不会，因为真的太无聊，我真的觉得有点无聊，就是逛到没有东西可以逛。那你今天逛树林秀泰有没有什么收获？花了快8万，快10万块是不是？好无聊的10万块。今天应该被打了很多枪。这边的人其实还蛮多人都很有钱。其实树林人就是穿得很一般，但是有钱的很多。其实都看到跑车，然后拿包包也都是名牌包，不是 A 货那种，是真正的名牌包。因为我会在附近散步，然后就是有时候走到某些人家里面，就觉得别有洞天。所以其实树林很多地主。莫非您就是树林大地主？你也想要当有钱的大地主吗？加入乐天国际银行，或许还有机会。地主第一课，定存年利率1%，用钱滚钱。地主第二课，高额度及手续费优惠，大钱小钱都轻松流通。地主第三课，拿好康没再客气，网购10%点数回馈无上限。把荷包救起来，就是你前进树林大地主的第一步。9月底前成功开户，在推荐序号输入 WIN， 并开启金融卡，即可获得200元现金回馈。活动办法详见乐天国际银行官方网站。这位是刚失业的弟弟，今天在这里干嘛？闲晃。那今天不用工作吗？我离职，因为老板要告我。真的？为什么？因为最近疫情的关系，然后就是我们有减班休息，就是减班休息应该要通报政府，但他没有通报的。我就是劳基法的每一条都已经记在脑子里，怕违反哪一个，我就想说，不行，我咽不下这口气。其实你算是一个呛辣小辣椒这样子我们台湾的劳工权益才会越来越进步。老板现在是还有要告你？没有啊，因为他很怕我。为什么？因为我就是演一些戏让他看，这样子，就是我很可怜呐。那你要不要给我钱？不然我就要去举发你。因为老板也是情勒的蛮厉害的演员。他说他有个80几岁的爸爸要养，我也是没有在听啦。我就是说，我也是有学贷啊。而他对于树林的想法是：你是树林人吗？对。你现在网络上很多人都对树林这边觉得它是新北市最没有存在感的地方。应该算，因为我们树林的星巴克也是前几年才有的，因为大家都说树林开星巴克，树林开星巴克了这样，然后大家就很开心哦这样子。树林你觉得还有什么特色？红曲宝宝就是有一个吉祥物是代表树林的，因为树林以前那个好像很厉害，是生产红曲还是制作红曲？哪里可以见到红曲宝宝？就是树林跟板桥交界之处有一个大型的宝宝说欢迎光临来树林这样。于是我们请他查红曲宝宝的样子给我们看，结果公墓旁放红曲宝宝，吓到了，不堪取老。我们遇到了刚上完财经课的台大法律系美美。你可以找出树林的特点。我刚只想到火车站，因为我问其他县市的朋友，他们都说就是普悠玛的终点站、自强号的终点站，很多都是树林。有一个就是电影叫《猛甲》，里面有一句台词是“这是来自树林区的烤鸡腿”，大家就开始讨论树林区烤鸡腿是不是特别好吃？你觉得有特别好吃？树林有卖烤鸡腿吗？哪一家啊？我讲到烤鸡会想到 Costco 的烤鸡，这样讲的话是老婆饼吧？可是不会有人说老婆饼是台中的，那是太阳饼吧？哦，那是对不起，蠢。你要多看书才可以。采访期间，我们收到哈粉的私讯，有个都市传说，我们很想要验证。有人说，你的高中没有离开树林，去台北念书，你这一辈子就很有可能困在树林。即便大学出去台北念书，我觉得不能这么说哎。虽然说我们家是这样啊，我弟就是一路
资深啊。树林都市传说认证。接下来我们来到了昆仑公园，由坐落于板桥的昆仑公园与树林的民生公园整并而成。公园内有位哈哈台的粉丝想要献一段惊童的喝酒舞给各位看看。好的不学，学这种东西干嘛？生活圈在树林的他，跟我们介绍当地的民情。我跟你讲，这边早上是市场嘛，白天是夜市。然后早上市场，如果你最近缺钱，你可以碰碰运气，给一个阿嬷装或之类的，因为他们可能没有驾照，可以申请理赔。我上班跟住家大概只有1000公尺的距离了，就很近。可是我可以快要发生3个车祸。这样子其实我想转弯就直接这样转，要不然是转角他冲出来，然后看你，那不是你要停下来吗？那为什么是我？你看我，你瞪我哎！他接着推荐树林的私房疗伤景点，然后大同山跟这个公园是超好疗伤的一个地方，就是只要失恋的人都会来这边或去大同山。我心情不好，我会坐在这边冷静。这边是什么疗愈圣地吗？对，疗愈圣地。其实那个球场，你就是坐在那边有无憾，这样听起来很变态，但是就是这样看过去，就是可以看到球场上在打球的人，就是顺便看一下，顺便。关于这种年轻肉体的经典资讯，我想可能只对 B 台的粉丝有疗愈效果。对于树林的曲解，他有话要说。我曾经试图跟大家说我是树林人，但是我很生气，因为大家都会说。树林淡水吗？你们的东西是水笔仔，怎么可能？什么水笔仔？我就放弃解释，所以我后面跟大家聊的时候，我都是讲说，哦，我住板桥，因为放弃跟大家沟通。有请树林暴走姐来平反树林的刻板印象。树林不是红树林，请记住。你知道为什么我很激动吗？因为我之前高中读台北，然后我们就是大家都要自我介绍，你来自哪里？我来自树林。然后大家说红树林吗？有水笔仔吗？还是什么？我真的是非常的气。干板桥你们知道，树林们不知道，应该也知道，就是树林，就唯独树林不知道。台北的无知，台北人的无知好吗？我真的很生气。然后呢，我还要讲，就是。树林绝对不是乡下的地方，它虽然没有捷运，可是有火车也有公车，是非常交通非常方便，好吗？板桥有耶诞城，土城有看守所，新庄有副都心，树林有什么？秀泰影城，好不好 ？That's right, it's your show time。除此之外，暴走姐要在此公开征友。那你的征友条件是什么？先重点是要有钱啊。面包还是比较重要，他身高要比我高，不要抽烟。那他需要是树林人吗？新北市都 OK 啦，不要红树林啊，千万不要红树林。他很有钱，然后身高180，然后又帅，但他是红树林人。请他来这边树林置产，因为红树林房价比较高，听说50万吧。霸气、年轻、务实、暴走、优良媳妇，绝无仅有，赶紧洽询。最后。拥有树林黄伟晋称号的弟弟，要为各位带来一段阳光朝气之舞。这段练了多久？2个晚上。你有要征友吗？我真没关系，我自己解决。你的理想型是哪一种？可爱型，个性比较急吧。不要公主病，我自己也蛮不能接受公主病的女生。这到底关你什么事？你代替发言的，你在帮他选妃。因为哥已经不年轻。看来暴走姐的枪也是不长眼睛的。结论：树林区的名产水笔仔。太 original。